香奈儿珠宝之于王一博，不只是贵重。王一博下半年的几场重要活动所佩戴的香奈儿珠宝配饰有微博电影之夜、 Young Chanel 永恒的月亮、星辰月亮、腾飞的图腾、寓意一飞冲天、星月辉映、央视中秋晚会、 Zuzulus and Lion 狮子胸针。狮子座是 Coco Chanel 女士和王一博共同的星座，寓意至高无上的权威和领导力。制足 GQ 年度盛典第一套亮片刺绣西装佩戴的 Soleil Talisman 胸针，太阳造型寓意造物主的庇佑和光明的前程。第二套暗纹西装搭配 Zuzulus and Lion 项链，同样彰显狮子座的霸气。这些珠宝价值从十几万到几百万，其实反倒显得不那么重要了。这美好的寓意和祝愿更值得反复玩味，太用心了，必须给个大大的赞。